我接到背包剑客的邀请，第一个反应就是去完成一些这几年来零星那些未尽的梦想，没有完成的。所以我选了一个，即使在澳洲，即使在冒险王，都从来没有尝试过的极限高空跳伞。 我希望背包剑客可以带我到一个从来没有到过的极限地方，然后让我自己知道，我其实还是那个非常非常爱冒险的。现在时间是台湾的8:40，然后抵达那边的时间是凌晨4:00。说老实话，我还不知道我要做什么，但是我有一个很大的梦想要去那里完成，请祝福我，谢谢。 没有遇过这样的事吗？像你出国那么多趟，有遇过像这样这么可怕的事吗？这蛮诡异的，因为刚刚才有身份证，现在没有，要么你就留在家里，要么就是怎么再酷一点。就这种事很全会被笑的。你刚不是拿在手上吗？你现在放去拿了。但我会觉得，会不会他上飞机之后就发现，这样好像也不敢讲。这只能说关岛跟他无缘啊。 不用刻意，没找到啊，就没找到啊。你还希望他？你还希望他出现吗？啊？你还希望他要出现吗？这是等他坐行李箱，是不是？然后最后上飞机去你？对啊，你垫后嘞？嗯。我一直以为他有上。啊？不知道他能不能。 自己自行想办法过来，好吧。现在目前关岛时间是当地4:39，然后待会就要开始录了吗？没有吧？我如果让你猜到就不好玩，真的吗？制作单位一直不让我知道整个行程是什么，所以就。哦耶！你在生气是？ 我可以去圆梦了吗？我好想去面对这个海洋，我还不能去碰它，我真的是可以去了吗？那你最你知道要干嘛了哈？潜水对吧？潜水对吧？潜水对吧？好了，走。康哥有在里面？康哥在吗？哎，没有来迎接我，好吧，康哥没事，我自己来就好了。 我看到一堆装备，然后呢？一面啊，一面，就一堆一些装备啊。Hello， 嗨，你好，。下潜水是第一次还是有执照的呢？我没有执照。没有执照就体验潜水。体验潜水的话，我们现在有一点忙，你知道马上就去吗？看你们了，都可以。那你可以越快越好。那如果你帮我们一下忙，把我们赶快做完的话，我就可以带你去了。哦，可以。好，可以吗？没问题吗 ？OK， 好。我们现在是，就是我们上一批潜完的潜水的客人，我们要先洗一下防晒衣，防晒衣要加点肥皂。好啊，叫我帮忙做苦力。 没那么容易，我就知道，怎么这么好帮我圆梦？好，为什么要加肥皂呢？来，因为你不知道有个人在里面上过厕所。看怎么做怎么担，时候未到而已，现在我自己洗，被设计了。没有啦，当下就是觉得也好，很多梦想的完成并不是人家，就是不是不劳而获的，不是人家直接送给你，所以。 相对付出，我觉得是OK的，但我一点都没有想要学什么所谓的保养装备什么，我只想赶快潜水。来，我来帮你一下，可以？这样就好了吗？对，洗完以后你要再泡清水，又要把肥皂洗掉。我刚那样。
算是够吗？可以了，来，你把它泡清水。好。泡完清水以后要披在这上面，让它香稍微干一下。好的。OK， 那我们现在还要洗我们的 BC 背心。这个背心是让你在水里有浮力，可以加气或是排气。OK， 这也一样要泡这个水。可是背心里面是塑胶的，你不把它里面洗干净的话，它会粘在一起，可能会破。破的话，可能背心都没有用。那洗水进去以后，你要转一转，让里面的把海水洗掉。我会洗完已经下午或天黑了，所以要快啊。做这个还是要认真一点，这跟安全有关。只要这个地方啊漏一点点洞，潜水夫就那个了。好，他也硬起来了，去吧。快撑不住了，他很重，其实他灌满水还蛮重的。来来，漱漱口啊。好，漱完就吐出来哈。快 ，Yes， 教练，我完成了。好，恭喜你，终于做完全部要做的一半了。还有吗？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呢，就是要洗面镜。面镜，对，面镜要，对，面镜也是要用一种清水，要加一点清洁剂。面镜看起来这些都是接触过人的东西，所以要洗干净，这样下一位客人对消毒。那洗面镜呢，就是要，因为可能有客人，很多客人会穿的带的那个防晒油那些都会浮在上面，一定要用肥皂水把它清干净。也是二十个，要一个一个来，不能。不是，我指的是这有只有二十个吗？对，就我一定会有多。因为我们绝对会多不会少，可是我们不知道哪些用过，哪些没用过，所以就每个都要洗。好哎，那继续泡里面泡就好了。那要手要搓啊，不搓它不一定会，那个防晒说明还是卡在上面。真的哎，蛮有。对，潜水是女生，潜水在水里快乐三十分钟，是准备动作只要两个小时而已。辛苦。当你洗完这二十几个以后，你这辈子都很记得怎么洗这个装备。会，我也绝对不会忘记的。是有点少林寺的感觉。来，辛苦了，喝一点水。快好了，这么剩下两三个而已了。快了，谢谢各位，加油。这个部分也有陷阱。不会。我开始对人不太信任。你一定要对我们有信任的。我发现诀窍了，诀窍就是投入感情。对，想象他是每一个可爱女孩子带过的，就好像在服务他们一样，就会觉得哦，做起来不会这么。你多洗个几天，你会开始帮他取名字的。真的吗？你会这样做吗？不会，开玩笑的。不至于吧，吓死我。的确在洗的过程中是会跟他有 feel 的，因为之前碰过潜水，但对装备没有这层了解。对，但洗完之后有感情了，真的有感情。做完这个我们就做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工作给你。洗好了。好，我们现在把气瓶搬到店里去一个一个放好吧。不会多了，这个是很少的。我可以先拿来看轻的吗？OK， 小的比较小的。哦，可以，还好大概小了十公斤而已吧。对啊，大了大概十二而已。滚！可以。来，我教你放哪里。它现在是里面有还是没有？现在是这个是空的。空的哦，我们要去潜之前，我们会去拿一个充好的。了解。来，就放在这里就好了。好，还好。大小有分吗？也有分。好。修。我一度怀疑我还有没有力气潜水。当然了，在那之前就吃饭，然后你们跟我讲说不要吃饱，说待会可能会吐出来喂鱼，我完全不听，因为真的太累了，我直接吞到底，然后觉得说人生就是这样，满足了当下，再想下一件事。
最终，我达成心愿了，在一个生态保育做得很不错的一个海底世界，完成了一次将近10公尺的潜水。对，这个潜水的感觉已经让我觉得已经是另外一个世界了。它够深了，它是个塔，然后就有很多东西在飞，然后我在里面跟着飞，好棒哦，好棒哦！刚开始还说退潮退得很厉害，应该看不到什么，我就哦。算了，我要不要不要钱的？我就去做别的事情，在关岛嘛。钱完之后，我还是觉得太值得了。不行，我一定要在上面摆出超帅的姿势，不要是那种就算拍到就是那种。我想要 be a really tough man， 我想要更 man 一点。再来就是我想要去训练我自己的集中力。当然枪很好玩，但是它有它一定的力量。我觉得我内心的力量要打过它，我才有办法手持着它，然后打中我要的目标。这跟跳伞的那个部分有关系，因为其实在空中的时候，我幻想整个世界已经变很小了，我要去瞄准我要降落的地方其实很难。如果我自己慌或干嘛的话，我没有办法驾驭这个状况的话，我没有办法完全降落到那个点。所以我要从打靶来练习，希望我可以成功。好，6种不同的枪种就可以有不同的触感、不同的震动，我就可以有不同的状况，因为在天空可能有各式各样的状况，我都要去应付。OK。好了，要进去了。刚才有看到几个人打，然后如果有中红心的话，因为我们可以调整，只要你中过红心，他会帮你盖个章。我希望我6张纸都可以有章。Yep. Follow. 准的，我觉得。Put it down. OK. Why? OK. 其实发完第一发我就没有那么紧张，刚开始心跳一直在上升。Okay, no.说真的，最害怕的那一刻就是准备扣扳机那一刻，完全无法预料你扣下去之后，这把枪跟我会发生什么事。对，反而是第一下扣完之后，哦，就大概知道了，然后才开始有办法去习惯它，甚至才去操控它，到底能不能打到准心。差，后面有点急啊，嗯，有点偏离的稳，对，但是想要把它拉回来，一起想要拉回来有点焦躁，所以后来几发越离越远。哇，如果在降落的时候，比如说有一点什么状况，然后越急的想要做好，反而会做不好。Sorry, can I wait? 眼镜有汗珠。
没办法瞄准，刚好在我要瞄准的地方，瞄准的地方流汗。Sorry， 所以擦掉。这么巧啊！可以了。这把已经紧张。全身僵硬啊，我这个。哇，姿势不对。越大越难驾驭啊！哇，霰弹枪来了！好，哦 ，OK。完成，我觉得最后一下有命到。其实枪怎么样，它都是安全的。然后有一次我卡那个的时候，有点卡不顺，我甚至心里会觉得会膛炸，你知道吗？我想说我会不会一开它整个炸掉，所以就有点打得害怕。但其实我觉得只有当我自己很放松，我才有办法打到。虽然没有打到红心，但是我知道那整个是顺的。我觉得打靶应该是这样的感觉才对，而不是我前面可能为了打到很紧绷，然后脑袋想很多，然后身体跟枪也没有合为一这样。只有最后一把的时候，我才有一个从这边到这边到这边整个是顺的感觉。所以我相信飞行的时候一定很需要这种，否则在降落那一瞬间，如果脑袋还在想会不会开不开啊，会不会破跳啊，会不会有大乱流，会不会怎么样，那一定手忙脚乱，也整个很紧绷，所以加油，接下来还有桥。我觉得难。你刚刚有试着控制方向吗？我这次说想要平衡，结果我们看起来是平衡的，你是很稳。我是打直，就是平平的很，是不是？开了半个多小时的车，已经远离那些印象中的关岛了。这个地方有点野蛮。这是今天的第二关，第三关也在这，就是，喂，就是这样。到时候是用越野吉普车，然后现在是考验摄影师，哎，拍稳一点啊，待会换我，因为我带高空跳伞，所以我要自己拿一个摄影机，然后在气流很乱，然后身体很不稳的状况下去把自己拍得很帅这样。所以要先训练，那现在训练的地方就是在这种颠簸路上，我自己拿 GoPro， 我是觉得应该不会很难，我觉得应该不会很难，看你都拿那么稳，不会输给你，可以的。然后还有一个是高空滑索，我没办法想象，其实我根本不知道是什么状况，它是要训练我的在快速的滑行空中滑行当中会有一种，会有可能会有一种不安全感，或是那种害怕感，要去适应那个速度。那我现在头有点晕，完蛋，有点不妙。来，我们到了，在右手。等一下，你要开的路就是在这里面了。哪边哪有路啊？没有路啊，自己开。等于说会有的树会在我们的前面扫过这样。会。会啊。所以手就是要小心一点，头是因为上面它还有屋顶盖，你有看到，但是手脚要小心，你不要伸出去。
出发喽 ！Put up on the middle. Now when we go on the track, you going first, okay? 没这怕的，要下去。好，欢迎。When we on the road here, you gonna be right beside me. Yeah, yeah, yeah. And then when you go on the track, you going first. Yeah. 轻松一下就。We're gonna be in the center. Okay, I know, I know. 对。不要是那种，就算拍到，就是那种，那种姿势我不要。我觉得那过程中不能说帅，帅是故意搞笑了。其实那时候是一直想训练，就是抓稳，在。身体如何晃动都抓稳，当然第一次是体验，那根本体验到整个摄影机是歪的、倒的，根本是失控的。第二次就让自己静下来，试着抓住。天啊！You crazy? You crazy too? You crazy? We both crazy, right? Yes. This one. Oh. Oh. 我现在最讨厌听到那种雨水打到玻璃上的声音。这什么节目？圆梦。我绝对不要当这一季第一个没有圆梦的人。我不要。
右照左照。OK。大洞小洞中间。大洞小洞中间。Yeah。Go。And then 小洞。小洞。Yeah。大洞小洞。You 聪明 right？ Yeah， 我聪明。OK。太近。近。OK。OK。OK。互动。Come on。OK， 你 come on up。哇，这看起来好厉害啊，爱心呢，看到没？Go。哦，有高度呢。哇塞，站起来，站起来。And then don't touch this， OK？ OK。危险，危险。Just you hold this， hold this， and sit down， 坐下。Sit down. Sit down first. Sit down here. Sit down here. Yeah. Sit down. Oh. Just sit down. No, no, no. Sit down. Oh. Just sit down. Don't worry. Put your feet up. Put your feet up. Put your feet up. 等一下，我要出去了吗？ Are you scared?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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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really. Just put your feet up. So, I'm going now. Yeah. Not really. I'm not ready. I'm not ready. Camera, camera. I got you. You got me. Ready? Ready. Are you scared? Yeah.Wow, what are you doing? I'm training you. You are bad man. I'm training. You're training. I'm training. That's training right there. Jump super. Wow. Wow.OK， 小心头，哇，小心头，哇，也不错哎，哇，这是正常的。他说如果我要训练，其实真的是飞行，不是这样子，是掉屁股那里，是倒过来的。哇，这样又很难控制怎么掉屁股。OK， 我过去训练。啊，痛。Are you ready? So what? Just get down like this. Oh, get down like this. Oh.Make yourself flat. Flat. You okay? Oh. If you want, you can hold on. You ready? Oh, that's okay. Okay. You sure? Okay, sure. Bye. Okay. Oh. Bye. Okay. Okay. Go up here. Go up. Yeah. Okay. 哇，这个难。这个我刚刚逗好呆了。不行啊，这样子，你要稳住才可以。再一次，我要再一次。然后我要看可不可以稳住。OK。等下我说，这次我目的是什么 ？Balance。平衡 ，OK，OK。Take a deep breath, and then just tighten your stomach button. 稳住，掌声。哇，这是很难，掌声了。还是没办法。OK。打横的这一次，然后感觉如何？难 ，Thank you。我觉得难。你刚刚有试着控制方向吗？我这次说想要平衡，结果我们看起来是平衡的，你是横的，我是打直，就是平平的横，是不是？我是希望我整个是稳定的，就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次我没有考虑左右方向，所以我就变成应该是直的吧？我人是直的吗？还是人还有这样？不行哦，哎呦，来，谁啊？哦，教练呢？这个太好笑了，这个姿势。哇，他什么都没有弄哎。This is a stuntman。哇。哎 ，like that。What's that？ 哇。Just right in here。Crazy。笑。
You want to do like that? May I? If you, you sure? 乱弄 ，Mr. Brown。但是从背后掉，那整个是已经状况，我觉得连他都好像，因为的确是不常这样弄，然后一弄我整个重心是倒的，所以头栽地，就连维持平衡都有问题，就不是说要怎么控制的问题。所以第一次我完全是在感觉说，哇，那我要怎么样让自己稳定的飞过去，只有这样而已。对，第一次倒着飞，嗯，哇，是什么啊？但第二次好试着控制，哦，身体挺直的，就整个打痕。对，一次一次，每次状况都不一样。Okay, let it go, sit down first. Okay, and then go forward. One, two, three. Go. 可是还是打飞，没关系。这次飞的还算 OK， 比较漂亮，蛮漂亮的，可以。所以高空跳伞，在上面稳住身体应该是没有问题。这次来关岛圆梦，所有的练习跟所有在做的事其实很耗体力，所以现在呢。太阳快下山了，有点空档，想要做一些自己的训练，跑跑步，在沙滩上，让自己的体能维持在一个状态。我相信这对圆梦一定很有帮助。好，够了。这么久，我终于要去跳了，终于要去跳了。现在呢是早上大概不到六点，为了它飞过来的时候也是不到六点，现在我又要不到六点起床，连续那么多天没拍戏这样起床已经是很少发生的事了。为了它，值得去跳了，加油 ，Go！ 干，拜。欸，可是这有点像台风哎，Hans，你就你的经验，你觉得这种如果说天气真的是这样的话，应该是不能跳的吧？我没看过照片，我没看过影片跳 sky diving 是有下雨。这种天气，如果以我的经验看是，如果一直持续是没有办法的。但是关岛的天气说变就变，雨是没停，但 Hans 是说是风。风是主要原因，我看风也是蛮大的。好，我现在最讨厌听到那种雨水打到玻璃上的声音。怎么能行？喂，在迎接，很好。我什么人？这什么节目？圆梦，我绝对不要当这一季第一个没有圆梦的人。我不要。请看着那片蓝蓝的天，就是这样。
我一定要跳到。拜托，让我跳。拜托，拜托，拜托。他说：“假设发生受伤或者死亡的意外，是免责权、免责书。”我看每一个影片里面的人都是一路嗨上去，可能是要维持这种嗨的状态，才不会想其他东西吧。每个都是笑到底啊！从头到尾，所以我应该也要这样吧。这可是我的梦想。天气也帮忙，你看老天爷正在出太阳。现在想那么多干嘛？反正不管怎么样，我上去好好享受。Tap tap. Okay. I was wondering if I had to do anything. Shoot up. Okay. Sit go. Ebizoli. Tap tap. Okay. I was wondering if I had to do anything. Hot. You feel nervous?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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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ust have to get it. All right. I'm here. Everybody out here. 如何现在？还不赖，其实来到这里，我突然没有想要想什么，我觉得蛮高兴的，蛮高兴我可以来的。感谢。Sit right between his feet on the floor. Just have a seat. Yep. There you go.台湾没有跳伞，所以台湾只能玩飞行伞。那我就去做了飞行伞的自己的训练，然后自己飞。好，是这样子，就是大概做空中感觉是这样。可是当上到高空，那是完全不同的一件事情。所以从我能接受的高度到平常坐飞机起降的高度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而且窗户是开着，门是开着，我在想哇，所以跳伞的人是在这个高度下面在享受的吗？所以我一直去放松看一下，我看一下这个地方，我感觉一下这个风，感觉一下这个冰冷的空气，我觉得我还要不要试这个东西。我其实一直在想我还要不要试这个东西，因为这东西有危险性，可是跟我心里的那个热情又是有点符合的，所以我其实在上面一直在打架。所以从起飞到最上面到跳下来，我觉得都在打。释放那个能量，跟似乎在享受这片大地，但是在我跳下来的时候，我不想这样子，我想要感觉所有事情，对，我想要知道这些事情，所以我整个跳下来的过程，
我不知道，我觉得我，因为如果叫的话，我知道，因为我比如说高空弹跳，不管是干嘛，我就啊，其实就是一个哇，就是吸收到的东西，其实就是某些单方面的东西。但是在那个时候，我可以感觉到我嘴巴干，我可以感觉到冰，我可以感觉到很多，我可以感觉到对面的东西，我可以感觉到那个人的表情，我可以感觉到很多。可是这些东西全部是在恐惧当中，在压力下面做的，因为我在想，天哪！我还有一个很大的感觉就是，天哪！这样飞哦，就是会有一种这样飞哦，就是天哪，这些人这样飞哦。Yeah！ 完成了，哇，太疯狂了！而且中间他也让我自己飞一段，他两只降落伞让我拉，控制一下方向。Woo！ 一点灯。真的吗？生命美好，但是真的还蛮紧张的，真的很爽。我曾经想过我自己要当一个跳伞的人，因为我自己有在玩飞行伞，但是飞行伞跟这个实在差太多了。哇，这个速度，这个风景，我不知道哎。我刚刚整个感觉，我整个感觉都是在，应该说我试着享受。对，我不希望我自己一直很紧张，因为其实我很放松，我发现这世界好美。可是当我一紧张，我发现我什么都看不到，我就一直想要放松，然后去跟他聊天什么的。可是其实我还是很在意降落的事情，然后很在意我的绳子，尤其当绳子拉着自己的时候，都会想说这个会不会就是啪或怎么样。但他给我很强的安全感，然后整个过程我觉得很嗨。啊 ，yes yes， 完成了。梦想只有自己追得到，只有自己追得到，别人帮不了你。但是现在呢，心情已经不一样。因为以前有过很多梦想，然后也都完成过。只有在一种状况的时候会闷，就是当停住的时候，没有再继续找更大的梦想完成的时候，整个人就会有点失去动力。所以人一定要有目标，一定要有梦想，否则的话，就会觉得我完成了，然后你。如果来背包健客的话，一定要找难一点的梦想，因为背包健客会把它变得更难。然后在你完成的时候，成就感会更大。加油，不要放弃。背包健客真的很实践，所以要加油。